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大头鹦鹉。我家的这对鹦鹉超生了，带大家看一下，看看一共有几只，一窝的小肉球。这样看，它们都缩成一团，看不出有几只来。用手扒拉一下，这样看就清楚了。大大小小，一共是7只。最担心的就是种鸟养不过来，一方面是因为太多，另一方面是因为天气太冷。所以说遇到这种情况呢，就是又高兴又发愁。因为现在是最冷的时候，所有的鸟都让它们歇窝了。担心的就是成活率的问题，实在不行就进行收养几只。